热点资讯，实时点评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峰。第14届中国航展飞行表演中，歼20在空中垂直跃升加急转向加连续横滚，不到一分钟完成多个战术动作。歼20双机对头擦肩交汇，世上还有谁敢用五代机这么飞？在地面展示中，歼20近距离与众人见面，大量细节照片铺天盖地，最为神秘的机舱内部也已经可以毫无遮挡的拍摄，包括衍射屏险等关键部位已经可以看到细节了。航天员叶光富还直接坐进了歼20驾驶室，从头到脚精细的机身工艺反映出我国工业实力的进步。但也有朋友发现，歼20座舱盖上似乎有个看上去比较突兀的装置，科幻的座舱盖前部是个特别显眼的白色管状物体，还有网友开玩笑的称其为 PVC 水管。这个水管其实是抛盖火箭，可别小瞧这个设备，它不但关键时能挽救飞行员生命，还是歼20上不同于 F22 与 F35 设计理念的一个重要标志。战斗机的速度从0到2倍音速以上，从海平面到万米高空，飞行员需要在所有飞行包线内实现安全弹射，难度可想而知。座舱盖需要承受高速气流冲击，还需要防鸟撞击，因此强度要求特别高。为了满足这个强度需求，现代战机座舱盖都是用2-3厘米厚的高强度聚酯材料打造，一个舱盖重量的可以超过150公斤，比飞行员还要重得多。随着战机速度越来越快，座舱盖越来越大，弹射逃生的时间窗口也越来越窄，而 0.1 秒的差别都会决定生死。为了进一步提升舱盖弹射速度，一些战机就开始给舱盖装上动力系统，也就是抛盖火箭。靠着快速点火驱动的火药推力，可将笨重的舱盖推离机身，避免浪费太多的时间。 F22 作为第一款隐身战机，采用的是传统的抛盖方式弹射，没有导爆索，使用了抛盖火箭。抛盖火箭就是一个小固体火箭发动机，点火后快速喷射高速气体，白色涂装一方面醒目，一方面有磕碰破损也容易发现。 F35 则比较特殊，臂型为了给升力风扇腾出空间，座舱盖只能把作动系统放在机头前边，于是变成了前开式。为了 ABC 三个型号的统一，就都采用这种设计。这种条件下，抛盖弹射就不是太方便了，于是 F35 选择了穿盖弹射。与 F22 和 F35 都不同，歼20同时保留了抛盖火箭和微爆索两种设计，但并不是说歼20有两种弹射方式。歼20采用了穿盖弹射方式，座舱玻璃上面有一条条弯曲的导爆索，必要时直接炸碎玻璃的瞬间，弹射座椅起飞。不过，如果在地面遇到紧急情况，比如座舱盖打不开，需要从外部营救飞行员时，就需要地勤人员从外部应急打开舱盖，但是不需要弹射。对飞行员而言，能不弹射就不弹射，毕竟瞬间30个G 的加速度还是有风险的。歼20的抛盖火箭不仅可以由飞行员从座舱内部启动，而且也可以从外部打开。在进气道右侧有个白色箭头，里面是救援抛盖四个字。六边形是一个应急窗口，可以直接打碎，里头有个扳手，拉开就可以启动抛盖火箭。这是一个机械备份装置，可靠性极高，基本不会发生飞行员困在座舱里无法救援的情况。 F22 就欠缺考虑了，没法从外部启动抛盖。2006年4月10日编号为034041的 F22 一个软件故障，造成座舱盖无法打开，抛盖火箭也无法启动，飞行员布拉德上尉被困在里面5个小时，救援人员一筹莫展。最后消防队拿了一个电锯强行切开了座舱盖。 F22 毕竟是1990年代设计的，所以有些不起眼的技术漏洞也正常，舱盖打不开，起落架故障，制氧系统缺陷等等，这些漏洞我们在研制隐身战机的时候都顺手给补上了。后来美国设计 F35 时也特地解决了这个设计缺陷，安装了跟歼20类似的抛盖救援装置。光是从舱外救援抛盖的细节就完全可以看出，歼20在安全方面做到了极致，比 F22 或 F35 都要完善，不再单纯的对标外军装备，而是走出了自己的特色。抛盖火箭虽然提升了舱盖抛离的速度，但也有一些缺点，那就是这套系统是火攻品。
我公品的缺点就是无法通过实际使用确保设备是否可靠，就如同一盒火柴，没人敢确保就每一根都质量可靠，除非一根根的测试一下。再者，抛盖弹射也还是需要时间，可能这一秒抛盖，下一秒弹射就来不及了。那么是否可以直接省略抛盖过程，直接弹射？这个想法也有几种思路，有些比较简单粗暴，比如 F-111 土屯战斗轰炸机，为了一次性解决高速弹射下气流冲击、抛盖时间繁琐、弹射座椅可靠性、弹射先后顺序等等问题，土屯干脆使用了整体式逃生舱，连人带座舱一起分离。对于大型战机可以这么玩，但一般战斗机这么做就有些舍本逐末了。于是还有的战机使用带盖弹射，座椅与舱盖一同弹射，舱盖还能阻挡气流，起到保护作用。这设想很好，但是气动和结构复杂，实际使用效果不是特别理想。所以为了进一步压缩时间，又发明了穿盖弹射技术，也就是舱盖整体不动，直接炸碎舱盖，让飞行员穿越而出，这样能大幅节约时间。目前穿盖弹射已经成为了主流，歼 20、F-35 等战机都是这种方式了。如果要问歼 20 最灵活的地方是什么，有人说它飞行时发出的龙吟声与其他所有的飞机都不同，有王者的气场。然而今年的歼 20 飞行表演却听不到了，即使四机编队同时飞行也不明显。其实龙吟声和发动机有着很大的关系，本届珠海航展歼 20 换装了国产发动机涡扇 10C， 而2016年用的还是进口发动机。涡扇 10C 使用了碳纤维复合材料喷口和机闸，极大地降低了结构重量，呈现出黑色的色泽，且表面摸上去有些黑色的网格状纹路，这都是复合材料的材料特征。同考虑到红外隐身的需求，采用了隐射式喷管，内层外层双层调节片非常显著，其锯齿状喷口可以有效降低雷达反射面反射特征。在歼 20 结束表演，飞行员接受央视采访的时候透露了两个有意思的小细节。首先是说歼 20 已经有多个改进型号，双座版的大家都知道，除此之外还有什么改进版呢？值得期待。其次则是飞行员董军说，这次来珠海人员和装备极其精简，接机和放飞只需要两个人一辆车就可以完成。要知道歼 20 可是采用减速伞的，有着复杂的减伞、叠伞和装伞的过程，降落之后在起飞之前还有复杂的自检、加油、加气的过程，两个人一辆车就可以完成。那么后勤便捷性做得可真牛，远远超过美军的机库皇后 F-22， 也比 F-35 更厉害了。正所谓后勤就是战斗力，以最精简的人员和装备在珠海实现连续起降，具有极强的实战价值。两个人一辆车就能在珠海起降，也就意味着它能以差不多的规格在类似的机场起降，这些机场可能在青藏高原、在东部沿海，也可能在新建的岛屿上。歼 20 是当今世界航程最远的五代机，外媒猜测的数据是5500公里，作战半径2000公里，以如此大的触及范围，再加上两人一车的后勤配置，部署非常灵活。美军 F-22 求之不得的快速猛禽灵活部署方案，是以四架 F-22 与一架 C-17 环球霸王3运输机编组成一个特遣分队，实现全球达到。看来歼 20 已经可以提前帮他实现了，这又是一个美国人负责想我们负责实现的案例。而歼 20 有这种快速部署的本事，至于有没有龙吟声则根本不重要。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如果你有一些独到的见解，欢迎在下方给我们留言。祝大家工作生活愉快，我们下次再会。